推广花莲的文旦柚，县政府在台北召开了产销记者会，获得都会消费者的支持，现场的文旦柚是全部销售一空。而随着中秋节脚步接近，目前瑞穗文旦柚产区的卖况也将近有五六成左右，农会趁胜追击，16、17号将会在北港大桥东侧鹤冈文旦柚产区举办农特产品的展售市集，邀请大家直接在产地新鲜直购。县政府、瑞穗乡农会与花莲文旦柚农9号带着花莲的文旦柚果品在台北召开产销记者会，都会地区的消费者趋之若鹜，现场文旦柚全部用新台币下架不说，后续也带来不少订单。今年的花莲文旦柚接二连三受台风侵袭，不过农灾灾损少，及时雨来得巧，反倒是提升文旦柚的口感与风味。好，那我们瑞穗的文旦柚经过几次的这个大自然的一个筛选，包含我们的杜苏芮台风、卡梅台风，我们的最近的这个海葵台风都没有造成我们瑞穗文旦柚的一个损失。那再加上这两天天气已经放晴了，所以我们的文旦柚的品质已经恢复了，在甜度上也好，在口感上也好，都有一定相当不错的一个品质。老天爷严选的文旦柚品质风味堪称上上乘，除了让都会消费者先尝鲜之外，随着中秋节脚步的接近，农会将在16到17号一连两天在北港大桥东侧鹤冈文旦柚专区办理农特产品展售市集，邀请大家在产地新鲜直购，吃到也买得到第一手的好滋味。好，我们在16、17号会在我们北港大桥来做一个在地的这个产地的文旦行销会，那我们会集结瑞穗最优质的一个文旦柚，在我们北港大桥来设摊，那届时欢迎所有喜好我们瑞穗文旦柚的这个消费者，都能够来现地来采购品尝我们最优质的文旦柚，那也支持我们在地的这个文旦柚农。瑞穗乡文旦柚产销进入高峰期，农会表示目前整体销售量平均都已经有5到6成左右，距离中秋节不到2周的时间，依照历年惯例，瑞穗乡文旦柚是越到中秋越难买到，总干事黄胜煌也呼吁大众尽快下单选购，让花莲文旦柚生啡的滋味陪你赏月过中秋。记者史玉兰，瑞穗采访报道。